像约在微凉的早上，那年春天的一半。你换了发型，他交了女友，我也换上隐形眼镜。刚过了十七，却脱不去稚气，我们的未来在哪里？还不确定，但他是我们相聚。你们还记得吗？那摆满桌子的老地方，希望不断膨胀，堆积我们的坚强。放弃进一步，只要终点却渺茫。还好有你，还好有你拉我一把。大年老师好，你就是张之谦。嗯，你今天要唱什么歌？年少的老地方。自己写的吗？对，我唱给你听听。好。交了女友，我也换上隐形眼镜。刚过了十七，却脱不去稚气，我们的未来在哪里？还不确定，但他是我们相聚。你们还记得吗？那摆满桌子的老地方，希望不断膨胀，堆积我们的坚强。放弃记忆不重要，终点却渺茫。还好有你，还好有你拉我一把。大家好，我是大牛，我是张之谦的歌唱老师。那我今天想跟大家聊聊，然后也介绍张之谦这个创作人。首先我觉得我见到他，我看到他的创作，第一个让我很欣赏就是他的词，他写的词然后充满了各式各样的议题，无论是对社会或者对人性，然后对内心深处的很多简单的复杂的刻画和关心。那我看到这样子的词的时候，其实我觉得是相当的感动。然后接着我听到他的曲，然后我觉得我没有听到任何一种框在他的曲里面，所以这是我对他的第一个印象，就是哎，这是一个真的要去尝试去做创作的一个人，他没有一个框框在那个地方。然后接着呢，我觉得让我更欣赏他的地方就是我看到他做事情的稳定度、细腻度，然后会跟人家配合商量，然后就是一个我觉得是一个真的很肯上进的创作人。那最近因为他一直在思考要把自己的创作做好之外，然后也分享出去，那我听到他这个计划粉丝专页要开台的整个计划，我是个人是非常欣赏。那他请我教他唱歌的事情，那我也就正式开始，希望能够帮助他在创作上面能够更辅助他，让创作能够被更多人听到。在真正的表演之前，那我先请你做一个小小的练习，你从第一个姿势换到第二个姿势到第三个姿势，依序到最后一个姿势。在舞台上的每个演员，他在移动这个区位这件事情上，他都不是乱走。好，因为地板黑的嘛，你在刚开始尝试的时候，其实演员的学习身体的这个东西有点像婴儿学步一样的道理，好，当你被告知说你要从这个点移动到那个点的时候，
其实两部那个是很好，感觉好像会踩空了。嗯，有的时候演员在舞台当中移动，甚至是黑的，然后地上有荧光胶带跑，那怎么办？更恐怖对不对？好，现在演员的身体训练的东西在黑胶板上面练习，在演员来讲的话，他的感觉就好像是底下在踩空了。我们总相约在微凉的早上，那年春天的一半，还好有你，还好有你在我身旁。老师，那我的粉丝专页五月十号就要开台了，那你能不能给我一些建议，一些话这样子？这个刚刚听完你创作的歌曲，如果说今天我可以提供给你们一些建议的话，就是说，比方说我现在脑袋里面看着20年前那个年轻的自己，我会忍不住会去回想说，这20年来在对我而言，我当然也是有一个创作过程。那这个创作过程你现在才正要开始，那都很不容易。那当初的那个所谓的创作的开头，那是我必须要去做到的事情。之后你会面临某些选择，比方说要做自己多一点，还是要配合别人多一点。那我是觉得，毕竟做艺术比手不是我从我们才开始，有一些过去的创作的一些经验来看的话，比方说，伊布兰特他的话，他也是，他其实是一个过得很生活非常幽默的艺术家，可是他的画一样是很棒。那我们听过最著名的范谷，他没有钱，他一样很努力的在做这件事情，他的画一样都是很棒。在艺术成就上面，不管有钱没钱，他们都是非常棒的艺术家，在美术这件事来讲。所以以后你如果说在创作的路上碰到了像这样的选择问题的话，可以的话，请你莫忘初衷，不要忘记自己在创作的起点上面，那个火花冒出来，对，因为你在那个火花冒出来的瞬间，你就喜欢上自己做的这件事情。那喜欢自己做的事情，其实20年会累积，对，那你会经历很多人生的过程，那这些东西都是非常好的，让你自己创作能够更发光发亮的机会。你不要觉得那个是一个妨碍自己，应该把它视为自己的养分。要永远，只要永远记得自己是当初是多么喜欢做创作这件事情。那记得。